喂，这个你们在这里干嘛？我怎么把砖卸在这路上？哎，刚才那个车给我拉上来，然后翻了嘛。啊，翻了。翻了，然后他说他拉不上去，他就不拉了。那你这是要搞到哪里去嘛？搞到下面去。我放下面去嘛。啊。呀，你这个放这里在路上也不安全，人家车来车往的，晚上那些不小心碰上也麻烦了。那没办法，我只有等一下我来搞，我先把它放边一点。要不我用摩托车帮你们装下去嘛？你这有多少嘛？摩托车那样啊，你这多少嘛？有200多匹，200多匹，1000多斤。这个砖湿的，5斤多一点，6斤左右，1000多斤，可以。下坡嘛，没问题。下坡你装我摩托车上，我帮你带下去，放下面安全点。你放这里，在这路上主要是晚上有些视线不好，他不注意装上了麻烦。我帮你带下去啊。那就行。哎，小朋友，让一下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我没袋子啊。没有，我这下面有的。等一下我搞个第一档。小朋友，你搞一个砖去把前面给我塞住。啊，那里。横的啊，对。啊，可以，就是这样。就往这上面装起来，应该能装完。这个不是很多嘛。啊，对，那好的，就是这样。你死了2匹。袋子搞得出来了吧？还搞不出来，搞一根出来。能不能拉？这个可以。先把它固定一下都要掉，没办法。搞一根，那个搞一根，搞不出来就先别管。你固定一下那边。这个我坐上来，你给我装啊。中间先放一排，那你才知道放多远。放正中间。对。就放到那上面那个位置去。啊。手拿稳点，一个4进气平键，然后加速款。懂车帝选车，看摩托车，还能看测评和落地价。够了。哎，我感觉这个，没事。到那边了。这边才去了。可以随便装，反正你放就行。这里装，反正别你装在这里嘛。这个也没事，你放这里面加码没问题，可以了。上过来再跟我走。把这里装起来，然后呢？这里过去啊，这里大家伙过来。
么没得多一点。那你慢点。那就放下面插入口那里啊。行，我把这里位置扫了，然后我来搞。哦呀，应该能刹得住啊。先走喽。懂车帝选车，看摩托车，还能看测评和落地镜。
懂车帝选车，看摩托车，还能看测评和落地价。大家注意看，这是在一条乡间道路上所拍到的一幕感人事件。一位腿部受伤的年轻人不小心栽到了沟里，由于这位年轻人身上有伤，根本没办法爬起来。放到了管子的一侧，美女走上去试了一下，非常稳固，积水能顺利排出，从上面经过也非常安全。美女真的太有爱了，向善良有爱的美女学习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 ，Thank you。兄弟们啊，今天我用这台摩托车啊，和了10袋水泥啊，1000斤，来挑战一下这个长陡坡。看看这个挖1000斤到底能不能冲上去啊？好，现在就开始挑战啊，兄弟们危险行为请勿模仿啊！这个坡非常的陡啊。懂车帝选车，看摩托车，还能看测评和落地价。兄弟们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长陡坡啊，挖1000斤，挑战成功啊 ！OK。
懂车必选车，看摩托车还能看测评和落地架。跳着不淡的舞，让流泪的红。希望不太无助。还是因为担心，有奈何要分别远。谁错谁对？谁又是为谁会下心碎？千手轮回，情丝好情就该为谁醉？好情就该为谁醉？懂车必选车，看摩托车还能看测评和落地架。
醉。好天不看为谁醉？跳着孤单的舞，让流泪都红土。去漫步的无度。如果这是药。来，到跟我打一车，别咬我。哦，对。哎呦，哎，不行，压住了，拿住了。来，快点把脚拔出来。来，快点，脚拔出来，快点。后面，好，走到哪里了？哎，我这里面没让开啊，这个。哦，你这种压伤的小问题，几分钟就好了。你怎么搞这么多肥哦？多少哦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5袋哦。哦哟，15袋1000多斤了。这上来我不这是不过你拉10袋差不多了，拉这么多车子承受不住，它会翘起来的。上次我拉10袋都在这里翻车路。哎，没事，你这个好了，现在不痛了，你不信，你起来试一下。哎，不行，我再被压了，我这。肯定直接这个，你上我给你扯一下这个，对，给我。怎么样？现在好了吧？哎，好多了啊！来搞一下，你这个在路上不行，待会儿有车子来了，你这人家活不了哎。行，我帮你搞一下嘛，你看你脚给压伤了。你这个可以卸下来了哦。没办法了，我太撑不起来了，这个都散了。搞少一点啦，搞多了这种，他们也压得急嘛。要得急嘛，你回来看嘛。看你拉这么多，当然也麻烦啦。1000多斤的。你来就讲没事的，一会儿就回去了。快，空挡，快点踩个档，踩一下。啊，哎呀，可以。你是不是搞到空挡狗翻的哟？还是翘头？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前轮一下子就感觉不沾地了。哦，那翘头了，正常的，拉太重了。这个怎么搞？这个，你这个也只有拉走啊，你在正路上也不行嘞。我现在骑不了了，你会骑这个吗？我骑这个，哦，我这老师傅了。那要不你帮我拉上去吧？拉上去啊？不然人家等着用了。那个坡太陡了喂，我都不怎么敢拉，害怕车子翘头啊。那种待会儿装上，你帮我在后面扶着，我给你拉。行。这种直接搞的话容易翻车。我把车给你挪到那里去嘛。哎。哦，车子也搞坏了。主要是转太陡了，待会儿不好起步的。行，一会儿我帮你推一下吧，就是太后面太重了。我有点感冒，不知道都骑得了不了。这么多啊！你装吧，装。你来嘛，工资。好，你那边再来一个。
你那个脚没大问题。对，对不对？要不你上去装吧，不然。懂车帝选车，看摩托车，还能看测评和落地架。可以吗？可以。到头了。应该不会这样。啊，把你头盔给我。哎呀，没把握啊，这坡太陡了。那我帮你扶着嘛。你在后面哦。啊。要帮忙啊！啊，待会儿翻了我。啊。算了，只有试一下喽。啊，行，慢点啊，把握不到嘞。好了。我几万人。